其实乳头需要是轻吮跟甚至舔，甚至轻轻的喊。如果彭插燕她鸡鸡不会硬，这样你也可以吗？永远不要想挑战这一点，女生可以完全模仿到你看不懂。会不会让很多看影片的男性更惭愧，更伤害到他们的自尊心？要是知道对方的据点，可以让你少奋斗30分钟。我们今天请到专业的医生来告诉大家。女性的敏感带在哪里？让我们欢迎今天的医生陈宝仁医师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宝仁。讲到省时间，大家可能会比较在乎到的是前戏吧。最近大家喜欢念书，我跟大家讲，你看网络上这么多好书，性行为难以启齿的380个，性爱的科学。从以前到现在藏在压箱宝的东西，还有小弟在2年前写的姐妹的50道阴影。现在大家得到资讯太多了，不论从网络上狐群狗友一些猪队友，其实都会教你很多，其实不如自己来体验才是最重要。性爱这么有趣又温暖的东西，我们还是要把 SOP 化，分成4个阶段。挑起，挑了以后要兴奋，兴奋以后最后当然是提枪快跑前进，活塞运动，这就叫性爱过程。最后一个叫高潮。最近有提到5个步骤，还有叫后戏，因为大家太强调前戏，于是前戏男生很卖力，结束以后倒头就睡。其实女生更重要的是后戏。蛮多男性会有这个烦恼，就是跟女朋友过了交往3、4个月后啊，女生开始不想要跟男朋友做爱了。我都会跟男性朋友说，一定是你前戏做得不够，还有像医生说的后戏也没做。这个倒是有一个重点，但如果讲这个，大家不要误会我要讲的，这叫做新鲜感。是新鲜感吗？是新鲜感问题。当然我不是叫大家忙着换游戏。新鲜感不一定要换对象，但是你不论你的情境过程，甚至你刚才讲的后戏，这要做一些变换，要不然一成不变其实很难很完美。但到底女性的敏感带怎么找？很多女生自己连自己的据点在哪都不知道。但是我要讲，我比较喜欢谈敏感带。据点它就是有个固定位置，大概有60%的人也许有这个，但有30-40%的人他没有这个点的这个位置，其实他可以一样享受生活中的快乐。敏感带怎么找？有人耳后，有人腋下，胸部生殖器，像女生的阴蒂、外阴，甚至男生比较偏肛门口，其实都是所谓的敏感带的部分。如果用土法炼钢的方式把对方全身舔一遍，会不会比较快？问得很好。 A 级教学片大家都看过，但是我现在提大家常犯的错误。大家知道耳后有，女生其实在耳朵她喜欢什么，有时候也只是吹吹气、轻轻舔，甚至讲一些甜言蜜语，效果就很好。但男生学一半，耳后哇，口水一直猛舔，像狗一样。但你要知道，女生被舔得乱七八糟的时候，这边都是口水，万一又很臭的时候，她不一定太快乐。第二个，乳头，其实乳头需要是轻吮跟甚至舔，甚至轻轻的喊。但是很多人把它当成吸乳头，像宝宝吸乳头一样。如果有喂奶经验的人就知道，当被吸吮乳头的时候很容易破。而且男人是成年人，他有一个牙齿，他以为用力撕咬，他以为暴力行为会比较好，其实不会。教导各位男性的错误观念。还有一个就是常见的，其实阴蒂的刺激，阴蒂的刺激很多人就觉得哇，这个要很用力的按摩才有感，其实那也是错的。真的都是 A 片教坏大家啦。受到刺激后，血管自然会扩张，扩张以后敏感度自然就增加，这时候你不一定要多么用力的压迫。我们刚刚有一点纸上谈兵，这边还有现场示范，这样我有点不好意思。小金人请进场。现场教学，要请陈宝仁医师教我如何搜寻男性的敏感带。把几个常见热点先给大家，生殖器官略有关系的，当然双侧的乳头、乳晕的两侧，那当然还有这个范围这个部分。男生比较特别哈，在直肠、肛门附近也是一个范围，但是我常会建议这部分双方在合意的时候要做好清洁的部分。这当然这三个最常见的。口唇算不算呢？其实黏膜类通常也是比较容易，嘴唇其实也是一个。那另外一个常见的，其实不论男生女生都是，其实耳后，在耳朵的边缘，有人在耳垂，有人在耳后。但这个部分很有趣哦，气味也是一个，少女的淡淡幽香，有时候耳后就会散发一点费洛蒙，
所以这种有时候会刺激彼此，所以在这部分的刺激我会建议大家轻柔为主，除非你咨询对方他喜欢你用力撕咬，那又是另外一种，这个个人的属性不太一样。还有呢，脖子，每个人脖子的反应不太一样，当然你亲了对方脖子之后他笑得咯咯叫，搞不好他只是痒，所以是不是痒跟快乐之间你们要去沟通一下。那还有一个有趣的，接下来讲的是跟研究上比较有相关的，其实是腋下有散发味道的，在我们的生殖研究里面它都是性感带或是跟性刺激是有关系的。还有一个呢，请转身，很有趣，你们可能不知道，膝盖后缘。后缘，膝后缘的刺激，你要把它当耳朵后面。有的人的确轻刷的时候，它其实是会有点反应的。有人手指的末端，当然少数在脚趾头的末端也会有。最后一个背的范围哈，比较有趣。你如果从生理学的时候，我们身体上哈神经分布范围距离最广的就是背，所以背哈可能要慢慢刷，像刷烤肉一样慢慢刷。那至于方法学上，有人喜欢用力压一点，有人喜欢轻舔，这个就看你们的方法。所以这就是说在敏感带的双方必须要沟通，也许女性不知道，那某一天她突然发现的时候，我个人会建议可以跟你的对方暗示。要怎么样摸对方才会觉得有点痒？你只要觉得你的手指尖也痒，对方就痒。现在的性道具有时候有些跳蛋或者是所谓的阳具，其实可以刺激，拿来当一个震动刷，甚至有一些羽毛你可以来刺激，那就彼此要练习。大家听了这一集的节目啊，如果你去试敏感带，你可能会说还是没有用啊，你如果没有前戏然后就摸敏感带，女生来说啦，你每次舔我干嘛，就没 feel， 你舔我哪里我都不嗨。大概的数据，例如说平均要做多久啊？其实我跟你讲，这就被我们医疗害了。SOP 化之后开始要按码表，那几分钟以后达到最佳。我要讲一个概念，女生喜欢前戏长一点，男生喜欢前戏短一点。但是女性的前戏，我举一个最长的例子给你听。我之前有一个病人跟我分享过一个前戏的概念，他说他以前有一次最好的经验是在法国，刚好在一个酒吧跟一个很帅的男生，言行当中让男生知道他一直梦想着他可以在夕阳西下的余晖之下，然后在葡萄园面骑着马，就这男刚好真的就是葡萄园酒庄的老板，他隔天就约他去葡萄园3个小时，在那边骑马逛葡萄园跟他聊天。他说这3个小时他最愉快的前戏，当然之后晚上有一个超级愉快的夜晚。这就是我要讲的前戏。可是我有另外一个，这是我出卖一下我医院的女医师，他们那天在谈论硼插验，如果硼插验她鸡鸡不会硬，这样你也可以吗？现场4个女生从25岁到45岁异口同声，没问题，我可以。这个就告诉大家一件事，大家不要对于性爱之间有那么多奇怪幻想，不一定要很硬，其实他要的是一种感觉。很多男生现在会认为前戏就是爱摸满10分钟我就可以进去了，没错，但是前戏呢它不一定是要脱光光进行的哦，有可能只是甜言蜜语啦，浪漫的晚餐啦，开心的约会，只要让女性感到幸福舒适，算是一段完美的前戏。主持人讲是完全正确。那前戏的过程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辅助当神队友？常会病人问说吃什么可以有让你更兴奋，你想看看在性爱的过程当中，当你兴奋的时候你血管会放松，那只要能够充血的食物是可以，但是这些叫做生理学上，心理学上叫幸福感。幸福感来自哪里？其实如果从食物来讲，我觉得所谓的血清素，血清素来自于牛奶、起司或者好的蛋白质，都可以让你稍微增加一点。但是只有靠这个有用吗？研究显示拥抱其实比食物更有用。很多男生会有那种多长时间才算及格，是是不是一定要达到高潮才会算是一个美好的性爱经验？个人是认为在有点寂寞的时候，你会想到一段性爱经验，让当下的你被爱包围，制造出这样的回忆的话，就会是完美的性。以医疗端来讲，我们定义所谓的早泄，以前是3分钟，现在2分钟才叫早泄。所以我常常跟我的朋友讲说，你只要撑过2分钟，撑过2分钟，撑过2分钟。
掉，我们走。来，好，我给大家一个统计数字啦，连续性的托腮运动，多数男人大概3到6分钟，8分钟以上就算70分以上了。所以你如果能做到6分钟，基本上就及格了。一些男性会被这个冲昏头，说我一定要够长久，我才能够当这个马拉松的王者，一直去克制自己。女性的生理学呢，活塞运动连续进行15分钟以后，女性的分泌物会慢慢减少，不是每个人都可以随时爱如潮水。30分钟以后通常会干了。真正的活塞运动超过20、25分钟以上，通常不会。会太愉快，跟另一半找到适合的时间点。是啊，因为每个人那个水量不一样嘛。这倒是真的。会不会有个情况是高潮过后，然后刺激任何的敏感点都还是持续的高潮氛围？这个很有趣，男生跟女生不一样。男生在一旦高潮之后，他有一个过渡期，我们叫做不应期、不反应期。女生比较特别，所以为什么女生要高潮迭起？女生的高潮可以反复的叠，一直叠上去。她的所谓的不应期关闭的这个期间比较短。可是我们讲高潮迭起，会不会让很多看影片的男性更惭愧？更伤害到他们的自尊心。要学习很多辅助技巧。我们就告诉你不要纠结于高潮，但是如果你肯努力，肯把前戏做好，然后认真的找到敏感带，有一点耐心，就可以让你的另一半高潮迭起啦。今天谢谢陈宝仁医师为我们刷新各位男性的观点。深夜保健室下次见，拜拜。医生，我的问题有射了之后还硬是怎么样？我们讲的是说再下一次的射精，射精之后再下一次射精，随着年龄渐增它就越久，像我这个年龄可能要隔两天，但是两天是学理上，其实心情上我可能要隔一个礼拜。如果是一夜七次郎是可能的，就是你一会又硬起来，但是年龄渐增这个它的不硬期就越隔越久。所以有统计学就是让女性冷掉的几个大问题，就是你湿了没，你高潮了没，你这样舒服吗？其实这个都是白问。还有那种我是不是你遇过最大的不想你可不可以退出。至于高潮当然有些反应啦，各位永远不要想挑战这一点，女生可以完全模仿到你看不懂。